今天的妆容我觉得算是有一点俏丽，然后属于比较亮丽一点的，因为我的腮红它是打在比较这个地方，然后看起来就会显得我的气色非常的红润，而且因为是在这个地方，所以看起来会稍微可爱一点。然后我的假睫毛，我今天有上假睫毛，然后看起来也会眼睛变得特别大。我的眉毛，因为眉笔用的颜色是属于比较浅色系的，所以看起来也会稍微年纪再小一点。我的脸型，我想要当瓜子脸，但可惜我就是鹅蛋脸，就稍微圆一点，所以可能在修容上面就要花比较多心思。我觉得我算是综合型的肤质，我的 T 字部位就是额头和我的鼻子的部分会比较容易出油，那这样子来说，控油型的蜜粉就非常的需要。属于白一点的吧，但是有时候会暗沉蜡黄，那这个时候就是打底的 condition 就很重要了。中毒色，就是那种偏紫的中毒色。像我就是有点泡泡眼的女生，就是家庭遗传，我妈妈也是，就是眼皮这边会有点泡泡的感觉。那我通常都会用比较大地色系的，就看起来比较不会容易那么浮肿的感觉。maybe 因为我属于没有什么眉尾的女孩，就是可能如果说今天是全素颜的话，那我可能就像柴犬一样，只有前面有毛。谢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承炫，我已经入驻展颜 APP 咯。以后我会继续在展颜 APP 上分享我的美妆心得，希望可以和大家一起交流。想和我一起变美吗？一起快点入驻展颜 APP 吧！